骡子短暂的一生驾驶过很多帅的机体，但唯独有一架刚登场时丑的让我无法理解，它就是迪杰。原版迪杰蓝绿色的涂装搭配上贝奇的造型，和《武斗传》里的人鱼高达简直异曲同工。就像原设师藤田一己说的，早知道是给阿姆罗开的，就设计的帅一点了。OK， 那这个愿望卡叔听到了，于是就有了这台我认为最帅配色的阿姆罗专用迪杰。那今天就来一起看一看这次的卡魂做得如何吧。首先，这套迪杰已经是很老的模具了，之前也已经出过很多款了，包括原版的迪杰、高达 NT 里的劫匪用的迪杰。然而在手游的最新配型动画里，确实补全了这么一架阿姆罗专用配色的宇宙用利克迪杰。不过动画中的配色应该是橙色系的，而卡叔的这台跟之前的骡子 Z3 一样，用的是粉紫色。平心而论的话，也确实是粉紫色的好看。那这次依然是给到了一个带有机体信息的纯白色地台，一想到这是一台950的肉魂，其中200可能就是这个地台，就多少有点糟心了。另外盒子虽然不小，但配件量给的确实不多。首先手型方面，除了一对握拳和一对半开掌手，其他3对分别是枪、火箭筒和光束刀的握持手。而武器方面比较大气，火箭筒和光束枪和剃刀都给了2把，E-Pack 也是双份，不过 Zeta 同款的大枪就不可能给了。那这些武装之后都会做详细的介绍。那我一开始也说到，这是一台宇宙用改造的利克迪杰，而迪杰的原机设是一台地球圈用的特化机。那这次的卡魂没有把这个还原为原始迪杰的零件给阉割掉，毕竟前2款都给了，这里不放上的话实在不合道理。那贝奇的安装方式就是简单的插拔替换，把散热鳍片装到原本黑色宇宙用的散热鳍片的位置就好。另外头部也得换成独眼监视器造型的。这里再给大家补充一下迪杰的背景。首先，迪杰是地球圈内反提坦斯组织卡拉巴为了补充高端战力而设计生产的机体，其实就是给骡子打造的。由于卡拉巴本来就经费不充足，加之时间紧迫，本身的技术水平也有限，于是在解析完利克迪亚斯的可动骨架后，再加上自己的需求和理解，便生产出了迪亚斯的兄弟机迪杰。主要的改进点除了骨架外，就是增加了反应炉的出力、减重，然后增加了散热性。这对背鳍就是迪杰地面散热使用的，所以你甚至可以认为迪杰就是陆战特化改造后的利克迪亚斯。而手游 Engage 里甚至有一副线就是骡子开利克迪亚斯，而鸭子来开迪杰，和拜亚兰以及精神力高达来战斗，也变相是圆了骡子来卡拉巴后的第一个愿望，就是找鸭子要一台利克迪亚斯了。虽然迪杰的开发阿纳海姆没有深度的参与，但卡拉巴内还是有不少吉翁的技术人员，所以原版的迪杰是一台独眼机。卡魂这里则是用了一颗独立的透明红色键，效果很不错。另外头部侧面圆形驾驶舱的细节也还原了，并且迪杰的头部也有高达式的火神炮，不过是通过脑后的灰色管道供弹的。卡魂这里也是做了完全的还原。反而是胸部这块形似驾驶舱的装甲，即使在之后的迪杰改中也从来没有被当作驾驶舱来使用过。另外设定中迪杰是有后裙甲喷口设计的，也是迪杰的主推进器，但可以看到这里卡魂是没有做出来东西的。而且这个外露动力管的设计原本应该是从后裙甲内部延伸出来拉到腿的后方，但这里为了可动改为了直接大腿拉到小腿。设定中腿部是做了陆地行走优化的，不过模型实际的站立效果却非常的堪忧，重心往后稍微一点就会倒。腿部侧方这个如同进气格栅的东西也是有说法的，这是迪杰的矢量喷口，它甚至能帮迪杰做出类似大魔一样的悬浮机动。再来看到迪杰的武器系统，首先是这把百事同款的关束步枪，枪身上一印超多，我甚至感觉有枪铁色的漆面，枪柄也有展开的机构。迪杰作为卡拉巴的第一台自研机，也没那个时间去研究配套的武器，于是既然骨架都基本一样，那武器也照搬过来吧。所以这把枪也能换1pack弹夹，而剩余的备用弹夹则是可以收纳到这个盾牌的下方，疑似可以收纳2个。可以看到这里的盾牌内部也有一定的细节刻画，只能说这950也不是花的完全不值。虽然这个盾的涂装也很不错，还有阿姆罗的遗印标，但是这个核模线咱就不能修一修吗？另外左肩这里其实是阿姆罗指定设计的武器挂架，不过在本模型中它是这样用的，枪直接 C 扣卡在这个小的凹槽上。武器挂架的开发当然是骡子为了能挂自己的快乐桶了，不过迪杰用的这个是奥古的粘土火箭筒，利克迪亚斯同款，也是和枪一样，遗印做的很不错，甚至枪口和枪尾还有2种不同的分色。而这只卡魂不仅左肩有武器挂架，背包外侧也有，甚至是有2组，不过这里就不知道为什么要设计成这个样子了。然后就是这个迪杰的标志性武器了，也是迪杰唯一的近战武装，就是这把非常帅气的光束剃刀。其实迪杰的机动性是很强的，所以近战方面也是很优秀的。骡子用这把光束剃刀也是玩了很多花活。之后就是这把长距离光束步枪了，理论上是和 Z3 同款，并非迪杰的标准武装，而这把大炮只登场于漫画之中，目前还没有看到哪个动画中有用过。而卡魂的这台迪杰武器架主要就是为了搭载这把大炮的，把炮身下方的机械臂给拨开翻出来，然后向后折叠一段，把连接装折成90度，接着就能把它插到左臂上方的孔洞内搭载了。然而在漫画的设定中，这把大炮是给阿姆罗专用的利克迪杰使用的，联邦的高层不信任骡子，没有给骡子配备 Zeta Plus， 但枪还是给了一把的。
然而，虽然咱们这套卡魂也叫阿姆罗专用迪杰，但遗憾的是它和漫画里的完全不是一回事儿，又或者说戴哥完全就是在骗钱偷懒。虽然确实是还原了利克迪杰这个宇宙用的背包，包括 Ambac 的推进器以及内部的宇宙用散热鳍片，但其他方面和漫画的机设一比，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儿。首先，左肩的武器挂架下方带榴弹的盾牌就没有给到还原，另外胸部的散热片还有前裙甲的造型也有细微的不同，而下半身就更不对了。脚踝外侧这里利克迪杰是真正的一个大型的喷口，但卡魂这边还是原来迪杰的造型，并且如果仔细对比的话，其实膝盖部分好像也不太一样，而脚部就更不同了，利克迪杰更像 GP02 的脚，而左边不是这样的。还有这个双监视器的替换头部，这个头的造型不仅完全不是利克迪杰，而且还是2只眼睛。关于这里包装上是这样解释的：双眼监视器是阿姆罗专用迪杰的特征，并且下面是高达 Z 的 logo。那不知道各位观众老爷又是怎么看待这个缝壳怪的设定的呢？不往设定上扯的话，还是挺帅的。再回到这把大枪，不仅有拉伸的机构，还内藏了很多可以展开的地方以及握把。另外，除了之前枪底部超长的机械臂以外，枪的尾部还有一个可以展开的地方，里面也是内藏了一个机械臂。2个机械臂都具备挂载的功能，长的这个机械臂是往身体的前方挂载的，机械臂根部记得要往侧面去翻转90度，机械臂的关节很紧，而这个后方的机械臂则是要绕过手臂，从后方挂到肩胛上，然后让手臂抱住炮。那我个人是更喜欢这个样子抱住的造型的。而这把炮在漫画里也是被骡子玩的贼溜，不仅开局抬手就给巴扎姆干了一炮，之后和月高达的战斗中还上演了骡子的绝技，丢枪骗锁完成单杀，经典的性能不足，技术弥补。那么武装和机设也就全部介绍完毕了，接下来我们再来认真的看一看这台阿姆罗专用的迪杰。那虽然这台模型就是一个缝合怪，但咱们撇开设定来说，整个造型和配色还是很不错的，并且如果我们放大了凑近看这次的细节，可以看到这次的迪杰本体几乎所有的地方都上了漆面。没错，不只是外侧的装甲，而是目之所及的所有地方，甚至关节裸露的部位，即使不是上了带颜料的漆面，也是喷了一层消光的。而且远看的话，整个漆面的平整度也是非常不错的。不过毕竟是量产品，细看的话还是有些黑点、溢漆还有瑕疵的。那最后再来简单的看一下可动。首先抬头有30度左右的范围，但是低头就是几乎没有的了。左右的摆头幅度依托球形的关节只有10度左右的范围，并且整个头的平转只有左右70度，按现在 anime 系的可动来说，只能叫残疾。手臂做了非常大的牵引关节，前身能达到90度，但是向后就完全没有幅度了。平抬倒是能完美的90度，但只是左臂，实际上右臂因为盾牌肩胛的干涉，只能抬起到这样的60度左右。大臂根部设置了360度的平转关节，而大臂的大风车由于背部背包的干涉，没法完全的360度，但如果避开的话就没有问题。然后曲肘只有90度到100度左右的样子，很一般。手腕用了可以弯折的球头关节，但幅度也一般。腰部做可动的时候，需要把前胸的这块舱盖一样的抬起来，然后才能弯腰，但是幅度很小，大概就20度左右，而且挺胸的幅度就更小了。不过能看到胸腰内部灰色也有涂装，胸腰是有左右摆动的，但也是非常小，15度左右的样子，可以看出整个上半段其实就是一个大球关。最后转腰的幅度也很拉垮，左右只有45到60度就是极限了。再来看到下半身，首先前裙甲的2片独立抬起的机构还是很好评的，侧裙甲也能做抬起，但是后裙甲就是做死的了，完全不可动。腰部有一点前后位移可动，向前摆后前踢能到标准的90度，把这个摆动向后拉之后，后踢也能到45度左右，侧踢几乎没有干涉，能几乎到接近90度。大腿根理论上能360度平转，但是根部连上动力管会有干涉到可动，所以实际上只能向外转90度左右，向内也只有45度左右。最后是屈膝，幅度有点不理想，大概在100度附近，并且屈膝会挤压后方的动力管，这里挤压过头的话就会很容易弹出来。把脚踝前方盖板抬起来后，就能看到内部的结构了，设计的还是挺复杂的。上段第一个关节是一个转轴，但是幅度非常的小，不能给下段的接地让位太多，所以整个脚掌的向内接地只有30度多一点。同样的，向外的接地性那就更小了，也许还没到30度的样子。脚掌是给了左右平转的，但也就是左右45度的样子。脚掌还设置了一段前抬的可动，大概有45度的样子，但是向后的垫脚幅度是几乎没有的。脚掌能向下折90度，展现出飞行的姿态，但不能上翻。最后是背包的可动，首先背包的根部连接装是一个球冠，另外2片散热鳍片也是根部球冠，但留下的可动空间其实不大。最后就是2边的推进器单元了。这里的关节是有横向的弯折可动的，另外根部也是球冠，可动非常灵活，不愧是能做 Ambac 机动的单元。最后这个腰部这里还藏了一个小的推进器喷口，也能做小幅度的上下适量摆动。
OK， 那么以上就是这款迪杰能聊到的全部内容了。这种边聊设定边聊胶的内容做起来还是挺累的，不知道观众老爷们愿不愿意给一个一键3连呢？那这台卡魂的迪杰虽然能卖到950的价格，但可动不够给力，也没有带铁的结构，最大的亮点也就是全身的全涂装了。另外配件量也算得上是比较丰富的，但如果要结合设定来看的话，其实缝壳怪又不完全是那台阿姆罗出入隆德贝尔时专用的力克迪杰。这大概率应该只是万代为了省成本而做了同模换色的结果。总之一连串的优缺点评下来，我个人认为这个定价显然是偏贵了，直接找个代工 M7 可能也不要这个钱，但愿能降价吧，让和我一样喜欢这个配色的胶佬能更便宜的入手。